接下来我们要特别邀请仁义合唱团。仁义合唱团饮水思源是仁义灵芝股份有限公司和思源尊亲音乐会的缘起。从2000年开始，我们就每一年举行思源尊亲一系列的音乐的活动。2010年成立仁义合唱团。现在我们邀请我们的指导老师倪宇轩老师带领仁义合唱团一起来分享最贵是健康。我们首先欢迎我们的倪老师。最贵是健康，谢谢仁义合唱团，谢谢倪宇轩老师，谢谢陈晨琪老师为我们伴奏，谢谢大家，谢谢。等一下，我们还会欣赏他们的演出。